太好笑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。哎呦，你摆 pose 是不是？在两边，在两边，它就叫普西木筏列车啊。哪一个地图？村长选举。今天有这个活动，罐罐你要投谁？你喜欢梅花鹿是不是？你要投谁？袋鼠。这恐龙蛋。你会骑摩托车？哪里？哇塞，你已经可以考驾照了，好玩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哎，这边，这边。哥哥开挖土机耶，有没有厉害？知道，知道，怎么变成我在玩了？他厌世。怎么变成我在玩了呢？喂，好了好了，不要玩沙子。怎么那么高的草啦？潮男可以拿这个吗？整个气势都没了，太长了吧，好好笑哦。好，进去哦。Are you ready? Ready for yes. 说 yes. 困困。妹妹小心，拿一只。嗨嗨嗨。屁股。太贵了。你们都不可以随便走。哎，你怎么偷？抢劫啊！对，他知道。他很害怕。好可爱。好玩吗？无敌好玩。无敌好玩吗？你说好玩。嗯。你说好玩。你要吃是不是？干嘛一直看我？他想吃。他身上的点点好像画的一样。哥哥大把夹。你看他大把夹。大把夹，他耳朵有编号，不然不知道谁是谁。快点喂他，没要吃吗？没要吃。我不是都饱。饱完地方吗？要。没关系啦，我们有钱。没结吧？有钱有钱。嘴唇喂一下。太可爱了吧！这是袋鼠嘞。嘴唇妹，这是什么？给你一个叶子，妹。嗨，给你一个，伸进去，我帮你。你拿这边。哦。你要伸进去，对不对？他是为什么被关在里面？可以偷摸你一下吗？你喜欢这只哦，妹。是哦。喜欢这只哦。好，我来这里。好，我们去去看别的，好不好？不要。你还是想喂这只哦？还有一只啊。还有一只，那要不要去喂那只？好，可以可以。你喂太高了啦，它吃不到。哎呦，好玩吗？好玩吗？那你敢喂它吗？要吃什么？这边有一个小的，你跟他拿到羊尾。对啊，那你一起啊。这好小，这样的都很。偷摸一下可以吗？哎呀，不能摸，是不是？好玩呢。他喜欢吃。他喜欢吃，他喜欢吃你喂的。
我有趴下来吃。等他一下啦，超近距离水豚。哎，我也有啊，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吃饱了就想跑了。哎，不理我。你不许喂了，不许喂了。都可以搓一个红包袋哎。上面的吗？上面的。过来，叫过来，过来。都被抽完好吗？哪里呀？哦，好，打开。这必须别拿去给他知道。啊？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？好可爱哦！哎，那这样他两包给我算一个发票，我就只能抽一个。他为什么不给我结两次？乖。睡着了啊，不就开派对了？拉的超，哇塞，睡着了。你好农村，那怎么？那现在要怎样？就让他睡啊。放到住，他起来之后就不要讲。放到住。好，妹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看袋鼠，对不对？你刚刚是说你要投票投他，是不是？看得到吗？你有看到吗？你有看到袋鼠吗？还要投他吗？他们都不理你。看那个袋鼠，全部都躺成一片了，都不动了。看到了没？妹妹是什么？四脚羊。有吗？有。浣熊都不出来。哎呦！那是什么妹？什么啊？蚕豆哎，变色龙。变色龙，那是应该是蜥蜴，这不是弹巨蜥。你怎么知道？哦，那在这里，弹巨蜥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乌龟吗？它是一只乌龟。它是一关。它躲起来了。不是，这只是假的。这是假的吗？假的不怕，假的不怕，真的爬上。真的，这是真的。这是真的。还抖哎。它在看你。就是小火车一号，我没有一百块，没有钱，没关系啦，我们有钱。挥手，嗨嗨，挥手。好玩吗？到站了，试一下。我要一直玩。不行啊，这个好贵哦。没关系啦，我们有钱。吃饭时间。你吃啊。你在吃什么？没有什么。你的饭是啥？没有什么。被你抓到了，赶快跑。看一下这个，嘿，小宝贝，你要不要给我钱？不要就算了。你刚刚不是在跟那个什么吗？你要不要给我钱？你要不要给我钱？好了，签他了，签他了。你要不要给我钱？只有今天哦。你要不要给我钱？谁啦？这里好像国外哦。快拍照，快点。你很会拍是不是？在帮他拍网美照吗？他很会拍啊。要不要帮你撒叶子？你要去那边，你去那边。那要他会摆东西哦哦哦哦哦！太好笑，太好笑了吧！有吗？哦，他摆好了，他脚交叉。看，很好笑。一个酷的手插口袋，公公，手插，这拍得出啥？乌迪，乌迪，乌迪，嗨，
手手嗨。嗨，好好。手嗨。现在聊什么？今天是乌迪特辑哦。这边好玩吗？好吃吗？干嘛？大家干嘛兴奋？干嘛躁动？干嘛？我们现在要来押宝咯，这些都是可以投的。对，三号也丢一个。哇塞，天啊，看这人潮，太多人了吧？这到底是在喂羊还是在喂人？你选什么颜色会赢？全部的啊，全部数字，你全部都投一个，是不是？你们押几号？我全部都投了，一二三组都投了。来了来了，乌迪猪猪，恭喜！下一次谁会赢？黄色。黄色吗？他刚刚是黄色是第一嘛？对啊。啊，第二次一定不一样啊，累了啊。啊，你猜红色是不是？红色，红色，红色，绿色要第二名。我们刚刚比赛小猪居然赢了，哎，居然抽到一个奖品，是梅花鹿的帽子，你帮他戴。哥哥，我帮你戴，把它帮你扣。我们居然抽得到。爸爸到底会不会弄？哇，你是第一名呢、喔！梅花鹿哥，罐罐，太厉害了吧！我们居然抽得到，居然二太扯了！众议之神，拜拜喽！记得要来这里玩哦、喔，这里是普星牧场，大家拜拜喽！再不见喽，躲起来喽！啊，笑了耶，好可爱哦、啊！你居然在顾小孩，哥哥在顾小孩。那今天的主角是乌迪，乌迪，在这。你说嗨，乌迪，你说嗨，嗨，哥哥。好笑吧？